欢迎来到热点新闻频道，请订阅并关注以获取最新资讯。现在就出发3，白敬亭太扭捏，贾冰一脸苦相，这锅综艺的味儿有点跑偏了。说真的，现在就出发3这桌综艺大餐，观众可等了一整年。节目组吊足了胃口，预告剪得像是综艺天团在聚首，一群老炮回归，一堆新梗蓄势待发。结果先导片一上来，那股子气氛怎么说呢？就像是厨子忙了半天，锅开得正热，结果有2道菜不是盐放多了，就是火候没掌握好，整个宴席的香气瞬间被搅得五味杂陈。沈腾、范丞丞这帮人依然稳，典型的综艺硬菜，一出场就自带笑点。沈腾的松弛感依旧是压舱石，范丞丞的反应速度比上一季快了一个档次，嘴皮子利索的能单挑3个梗王。可偏偏这一锅麻辣火锅里混进了2块冻豆腐，一个把自己活生生演成了社恐唐僧，另一个像是被生活榨干了汁水的苦瓜精。这2位，一个叫白敬亭，一个叫贾冰。白敬亭，帽檐下的透明人。白敬亭这一季的表现，说不夸张，像是误闯娱乐圈的研究生。节目一开场，他就全程戴着帽子，帽檐低的都快遮住眼睛，像是在执行卧底任务。镜头一转，别人都在闹腾、互动、开玩笑，他呢，永远在边缘，像个随时准备逃跑的影子。那种我害羞但请看我的气质，真是浓的能抹出来。他不是不懂综艺，他是太懂了，懂的观众喜欢看反差萌。于是他选择用一种极致扭捏的方式来表现所谓的纯情社恐。但问题在于，这份社恐有点假。比如那段播放黑历史的环节，王安宇的偶像剧片段也够尴尬的，但人家能笑着面对，顺手抛个自嘲，哎呀，那时候真嫩。结果观众反而被他的豁达逗笑。轮到白敬亭时，画风立刻变成了灾难现场。镜头一打，他全身紧绷，手脚乱挥，像是被电击了一样，那表情、那姿态，堪称尴尬症患者实录第1集现场版。如果尴尬能发电，他一个人能点亮半个呼伦贝尔。其实大家都明白，综艺是演出来的没错，但演得太刻意就成了观众最不想看到的。白敬亭在影视剧里演得挺松弛，结果一上综艺就变得像装在玻璃罩里的小兔子，一举一动都带着预设的人设腔。他怕说错话，怕镜头捕捉到自己的不完美，于是选择防御式表演，少说话，多回避，保持神秘。但综艺不是剧场，综艺最怕没温度。当一个人太想藏起自己，他就失去了参与感。别人抛梗他接不住，气氛一热他就冷场，整场节目就像音响里的一个破喇叭，不是没声，而是总发出刺耳的杂音。如果说范丞丞是火锅里的牛肉丸，越煮越香，那白敬亭就是那块冻豆腐，煮不化，咬不动，还吸走了汤里的热气。贾冰从笑点担当到苦向人间。再说贾冰，他一登场，老观众都愣了。人确实是瘦了，但那股子喜剧的肉感也跟着全没了。以前的贾冰一笑就能带出10个节奏点，他那种质朴的笑法是东北喜剧的最后一抹温度。可如今一露面，就像一张被风干的橘皮，皱巴巴的，没汁儿。他一说话，观众本能的准备好笑，结果听了半天，全是我最近研究了几个菜，我挺喜欢炒饭之类的内容。哥，我们是来看你炸梗的，不是来听你讲厨艺课的。这就好比你去看周星驰的电影，结果他在荧幕上开始讲演员的自我修养，你还得一本正经的鼓掌，那味儿怪得很。更让人唏嘘的是，他现在的笑容有种明显的用力感，镜头捕捉到他那张脸，明明在笑，可眼神里透出来的是一种深到骨子里的疲惫。
那种生活压得我喘不过气，但我还得笑的状态，观众一看就懂，这不是喜剧，这是心酸。喜剧的灵魂在松弛，观众笑的那一刻，是演员用自己最自然的状态传递出的快乐。可现在的贾冰，整个人绷得像根琴弦，仿佛随时都可能崩断。他越想让人笑，观众反而越替他难过。当然，这不能全怪他。喜剧演员最怕的就是被期待绑架。观众总觉得你应该好笑，可你的人生哪有一直好笑的？可惜，综艺不会等你调整。镜头冷酷，时间无情，一旦你笑不出来，你就成了扫兴嘉宾。反差之下的综艺活人。反观其他嘉宾，简直是一边倒的鲜活对比。黄景瑜这次简直像综艺之神附体，节目组给他安排了一场帅气的摩托出场仪式，结果他打不着火，好不容易发动了，迷路，千辛万苦到了地方，停车又摔了，3连翻车，喜剧效果拉满，这才是综艺该有的事故美学。观众爱看真情绪、真反应，而不是假装的完美形象。黄景瑜那种硬汉外壳下的慌乱，比任何设计好的梗都更有趣。还有范丞丞，上一季被骂嘴欠，这一季回归，直接靠嘴赢回尊严。那句灵魂台词：凌晨3点叫你出来玩，你不出来，成了节目最火的梗。配合他和白敬亭那若即若离的暧昧姿势，分分钟冲上热搜。这就是综艺的本质，真、松、感。综艺的灵魂，热闹与共鸣。现在就出发3本质上是一锅滚烫的麻辣火锅。观众不是冲着某个明星来的，而是为了看大家一起翻滚的火花。你可以内向，但不能冷场；你可以安静，但得有存在感。综艺是一场集体的舞台剧，每个人都要懂得借味儿，互相激发。沈腾的懒散，范丞丞的毒舌，黄景瑜的笨拙，都成了火锅里的香料。唯独白敬亭和贾冰，这2位一个把自己冻成冰山，一个变成苦茶，让整锅汤都变得不对味。节目效果不是演出来的，而是被情绪点燃的。观众要的不是完美，而是共鸣。说到底，综艺的精髓从来不是设定人设，而是让人放下人设。白敬亭需要的不是再戴一顶帽子，而是敢抬头面对镜头的勇气。贾冰需要的也不是在苦笑，而是重新找回那种为笑而笑的轻盈。观众的耐心有限，我们不是来看谁更尴尬，谁更疲惫，而是想看一群人真心玩在一起，碰撞出生活里的热气。毕竟，综艺就像一锅汤，味道能不能香，全看火候要有人搅，要有人笑，更要有人敢冒泡。现在就出发3这锅汤，还能不能熬出去年的香味？或许得等那2块冻豆腐先化开再说吧。